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八分电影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电影是《百万杀人游戏》。影片开头就是帅气男主跟人用枪互指，而事情要从第三天说起。男主的老爹受伤，像木乃伊一样躺在医院里面，全家人卖了房子，还还不清医疗费。男主只能安慰着他老爹，过几天自己就可以去做电工赚钱去了。男主在一脸倒霉样的小喽啰家里做电工的时候，听见小喽啰说他即将要去挣最后一笔大钱，而一般说自己最后一次的电影角色都没有什么好下场。果然小喽啰最后自己嗑药嗑嗨狗带了。男主趁机偷了小喽啰的信，还取走了包裹，根据信件上的信息离开，来到芝加哥。他跟人对接上了接头暗号之后，就被带到了小树林的小黑屋里面。经过了一番脱光光的检查，到达游戏大本营之后，男主的身份被识破了。为了让游戏继续下去，主办方只能让男主继续参加游戏。男主就这样欲拒还迎的作为小白参加了生死游戏，就是那种大家围成一个小圈圈一起开枪，有钱人负责下注的游戏。果然有钱人的世界不是我们能够理解的，贫穷限制了我的想象。虽然危险，但是好在男主有光环，第一轮没有死掉，第二轮就更加刺激了，人少了，子弹却多了，也就意味着死亡率又上升了。男主效应再次发挥神力，别人还没杀掉他就先死了。主办的人遇到没完全死的人要补枪杀人，逃跑不了，第三轮男主只能面色难看地坚持下去了。不过运气三连，依旧没有死掉。结果接着男主衰运发作，被抽中了要参加最后一轮。男主最后一轮的对手是一位大叔，而大叔正是开着豪车郭达的哥哥。男主和大叔面对面互射，第一次两个人都非常幸运的没死掉。果然还是主角光环强大，在郭达的死亡凝视中，男主第二次果然胜利了，利落的一枪干掉了大叔。男主机智的找了一个借口到了楼下，在见到了一堆尸体后偷偷溜走了，没想到扭头却被警察抓住了。幸好他在被抓之前把赢来的钱藏了起来，于是在糊弄完警察出来后，他又去找到了自己的钱。而打算为哥哥报仇的郭达兄出现了，他掏出枪利落地解决了男主，拿走了男主的包。可是装钱的包早就被男主做了手脚，里面全是一堆垃圾，而真正的钱早就被男主快递给了家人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两件事，一是在美国可别轻易得病，医疗费太贵了，二是真的别随便偷听别人说话和偷别人的东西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说到这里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